上修飞机，下修表，荣威名爵修不了。我们今天就来谈一谈这个荣威 i6啊，17年的车，跑了25万公里，双离合的，有一个很狗血的响声，听到吗？里面有这种滋滋的金属摩擦的声音，很刺耳。你们猜猜啥玩意儿坏了？这变速箱抬下来一看看啊，我就感觉这变速箱肯定不简单。看它这个头壳这里面啊，全都是这种亮晶晶的铁渣子，是哪儿磨出来的？知道吗？哪磨出来的？看啊，这把知道了吧？人家用手一转都响。离合器啊，这有离合器吗？用手一转它都响，估计里面应该是废了。这家伙要没有专用工具啊，这离合器都拿不出来。哎呦！哎呦，这家伙磨的，这又退火了还是啥？又退火了吗？这你都看明白了？这高温烧的吗？看搁这角烧的，这烧化了。它这个是靠分离轴承推着的，看这个家伙，干起棱子了。来看看这轴承，妈呀，轴承干碎乎了。啊，里面珠子，这都高温退火了，这家烧的，里面烧碎乎了都。这个是全新的离合器啊，这个接触面这个位置都是完好的。再来看看这个分离轴承，这是全新的，一整个啊，没办法分开的。然后这个是咱们这个车坏的，这家伙都烧解体了，干碎乎了。它这个变速箱坏这么严重啊，纯属就是被耽误的。它这个车子有问题啊，跟人生病是一样的。你要及时的去打针吃药，严重了啊就得住院了。